在哪里有发生枪击案，请大家跑出来。那我们现在的做法是把电视打开，把那个讯息把它秀出来。咁我哋係參展商之一嘅新威洋行，大家好。我叫 Jeremy 啦。咁首先介紹下我哋嘅創辦人新威洋行嘅行政總裁 Roger Liu 廖瑞平先生，俾掌聲好嘛 ？Thank you。好啦，咁我哋講一講咧，我哋新威洋行咧提供全面嘅影音產品同埋相關嘅支援服務。主要嘅客戶咧係各大嘅大學啦、中小學、幼稚園同埋各大嘅工程公司。咁新威洋行咧自1976年成立，明年咧將邁向40週年啦。咁我哋期望能夠建立一個可靠嘅影音品牌。今日首先介紹明年嘅重點推介 BXB 嘅最新第3代智慧校園數碼視像音頻合一廣播系統管理嘅系統。咁 BXB 嘅歷史成立咧係1991年。咁 BXB 咧致力經營公共廣播系統。谢谢。刚才还想说要介绍一下我们公司，但是刚才介绍得很清楚，那这样就很好，就可以直接进入主题。我稍微再补充一下 BSB 的它的3个英文字母的来源就是 best 乘以 best， 就是 B 就是最好。就是一定要再更好，所以在我们公司有一个格言，就是没有最好，只有更好。所以也代表 BSB 在不管是在事业精神或者在产品的品质啊、功能的追求上，其实每一年都在突破。好，那接下去我就来讲我们今天的主题。之前大家对于声音的印象，就是对于广播系统印象只有在声音的传递就是我今天想要把什么样的讯息传递出去，我就用公共广播但是如果在未来在 IP 化的世界，在网络化的世界，如果它还是只是在做声音的传递，我认为太可惜了所以 BSB 在这一段时间也致力于把广播系统把它更升级到它可以做教学，甚至它可以跟人身安全是有关系的那比如说在台湾，我们已经跟 Open Data 已经做结合，在台湾已经有在把公共广播结合到地震的预警就当地震来的时候，它可以提早10秒钟去发出一个 alarm， 让学生们能够提早去做一些预知。那当然香港没有地震，但是我刚才讲的是个概念，就是 Open Data 它不只是用在地震，比如说现在很流行的 PM 2.5当 PM 2.5来的时候，除了手机讯息之外，我们还有没有其他的讯息管道能够去做那这个也都可以从地震来执行。然后我们也将我们的另外一个长才就是会议系统跟广播系统做整合，就是未来你在做讯息发布，你不用再只是站在那个广播的那台机器上一堆人挤在那边，不可能所以你可以跟监视系统做整合，未来你可以在会议室就可以很轻松的去监控到现场的状况，然后根据你所需要广播的讯息去选定那个位置，直接做讯息发布那所有的系统它我们现在都完全是以智慧校园的这个方向在做建制。那 BSB 在这6大构面，它可以做什么呢？我们可以做智慧教室，还有智慧教学，还有班团教学这个部分。然后在智慧管理部分，我们现在不只是在做声音所以我们也可以去管理到教室的空调、灯控甚至一些电视的开关、投影机的开关、选台等等都可以。那后面会再做详细的介绍。那在做一套学校的广播，我们必须要知道我们所服务的不只是只有学生，我们必须要知道它的关系链所以我从这一块来做说明从我们一开始去帮学校去设想说什么样子的东西是最好，我们必须要先让行政人员知道建制这套东西对学校的好处，所以它的第一个关系人是学校，它是采购者
但是你除了让采购者知道之外不够，所以你必须要让使用者知道。老师就是你必须要让老师了解这套广播系统采购进来，我该怎么使用，才能够让学校发挥最大的效益。再来，我们必须要去思考到享受者。但是享受者这当中，以前只有学生，我只要让学生听到，知道说我有一个很好的声音，甚至看到一个很好的影片，或者一个很好的教学，这样就够。但其实在未来的世界可能不够，因为现在的小孩子的人数都很少，所以他没有就是大家对于他的关注都很深，所以我把家长也把它纳入到享受者的过程，就是用什么样的方法让家长可以安心或者是放心，让学生能够待在这个校园里面。这个也是我们在思考的过程当中所列出来的利害关系人。那这个事情非常重要，不然它的系统就会永远不会缺的一块。那在这次的智慧校园整合的部分呢，我们把3个部分把它整合在一起。一个就是所谓的定制广播教学，就是以往的广播你必须要针对全校，那现在你可以针对单一个班级直接做广播。那以前只是有声音，那现在你可以再加上影像，甚至你可以跟他做对讲。那再来是广播，既然它可以分群分众。那我们可以拿来做什么？我们可以拿来做英文的听力的训练，还有考试。那为什么英文的听力、英文的考试在广播系统很重要？因为很多的国家，它现在还在使用手提音响，个别在课堂上考试。那其实这会产生不公平的状态，因为每一个的启动时间不一样，每一个音响的品质不一样，所以在这一块。就是如果你现在牵扯到音听考试，它的公平性就非常重要，所以它必须要在同一个时间、同一个状况，获得同样的一个声音品质来去做考试。未来这样子的考试成绩才会被获得公认。那当然，我们后面还会去介绍怎么样去厘定所谓的扩音系统的标准。如果因为声音其实是非常客观的，就是大家的喜好不一样，但是语音的清晰度它其实是有一套标准，后面也会做介绍。然后再来就是做录播，录播其实是在翻转教堂里面非常重要，是老师在教学的过程当中，那些都是智慧的累积。那怎么样把他的智慧逐步的累积下来，让后面的学生能够在上课之前能够去做预习？这个我认为是在未来在录播系统在翻转教堂上是占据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系链。然后再来是校园安全防护。那 BSB 为什么会把校园安全防护纳进来的原因是，很多的公共场合它都会有安全，比如说求救啊，或者是防盗啊。但是常常会发生一个状况，就是因为它不是经常在发生，所以你也不会经常去注意，所以常常发生是，你要用的时候它坏掉。那坏掉就失去它的作用。那广播系统刚好它的特长就是每一天都必须要用，而且用好几次，所以它有没有坏掉你都会知道。所以我们把这样子的功能放进来。那因为广播系统它是给人听的，所以只要有人的地方就会广播系统。所以我们就把这样2个的特征把它结合在一起，所以我们就会把安全防护求救啊、门禁把它放进来。然后再来是现在是算是智慧校园的部分，然后在节能部分非常的其实非常的重要。那怎么样利用 IP 我都已经把这样的一个讯息的传递盒放到教室了。那它除了影音之外，那是不是能够对于我们的环境能够多做一些变化？所以我们就把它拿来做灯光控制、电视控制、投影机控制等等。那因为这个部分你在我们的显示面板都可以看得到哪一个地方没有关，或者是我们就可以去关，甚至它可以做一些自动排程，什么时候开，什么时候关。那这个就是一个整个的关系图。那如果以智慧学习的部分，它会牵扯到就是一个电视然后一个喇叭就是你可以去设定一个时辰，就是我时辰到了，我自动把这个电视打开，我就可以播放我的影像。那当它播完之后，它会自动关闭。因为你不可能在广播就是在播影片之前、播教材之前，你要再广播一个message 说，请各位同学请把电视打开。那通常它打开的时间都会不一定，
哦，那所以未来在做教学上也一定会有落差，所以我们就去主张的一个叫做统一控管的这个部分，就是教师的管理系统。好，那当然现在你目前的广播有一些它一直在营造所谓的宁静校园，就是它在讯息的传播以前只有靠声音，那如果你现在每一个班级已经有一个 display。那其实未来你就不一定要用声音来告诉大家说我要你去做什么，你可以把它的讯息直接秀在 display 上面，哦，然后让那个学校的人直接看到那个 display， 知道说哦，原来现在学校要告诉我什么。这个时候校园的广播那个声音就会大大的降低，哦，就可以营造一个宁静校园的一个氛围。哦，这个部分是我们可以去做的部分。哦，所以在这边我们就把它分成四大的功能，就是电子广播、电子看板，还有多屏的视讯，哦，还有多媒体的作息。那视讯呢，现在因为网络时代，如果我们还在去勉强自己去接受，就是不是高清的影片啊，我认为这对学生在享受上也会是个损失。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就是在这一块就是推它是Full HD， 就是高清的影像传输，而且是没有 delay 的，没有延迟的哦。那一套系统的，它功能再怎么多，如果让人家不会用，我认为它也不是一个好系统哦。所以在这一块，怎么样去让使用者好用，它就必须要具备一个非常简洁而且易懂的一个图形化的画面哦，就是你必须要让别人对它没有恐惧哦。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推广就是，它今天它必须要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你可以今天可以用图块，那当然你也可以用把学校的地图直接放进去。它可以用它的地理位置来做思考，哦，所以在这个部分，我认为拥有一个非常多元的使用者界面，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未来趋势。好，那这个部分就是以前的钟声就只有可能咚咚咚，那现在不会，你可以放一个张惠妹的歌啊，或者是张国荣的歌，哦，让整个的校园会更活泼。哦，那当然你也不一定放歌，你也可以放一段语音，哦，甚至你可以打一段文字，它会自动帮你念出来。那现在目前当然，我们只做到英文和中文，哦，所以你只要未来就不用再做录音，哦，你只要打一段文字，它就会自动帮你播出来。好，那在这个部分是时程的部分。那时程呢，因为学校的每一个时间其实都不太一样，它有一般作息，那有时候考试，它其实整个都，可能整个时程也会有所差异。如果他今天办一个运动会有所差异，那如果你会因为一天的行程而去改变的原本的设置，我们认为这样也太浪费时间，所以我们在这一块我们就设置了6个群组，就是你可以设计一个是要一般的作息，那当你要做考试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个考试的作息。考试时间到，它会自动切到考试的作息。考试结束之后，它又会切回来，就整个实现所谓的自动化控管。哦，因为我曾经听过人家就说那个考试啊，他就考试上课前他就跑到那个广播系统前面，然后在那边等着，然后看时间到按 play， 然后就走了。然后在考试要结束前就马上匆匆忙忙的跑回来，又在那边等，时间到了关。哦，那我认为以目前科技化的时代，这样子太浪费人力。我认为在这一块的可以去做更重要的事情，让电脑可以做的事情就让电脑去做。哦，所以自动化的排程也是未来教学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趋势。好，那这个部分就是所谓的语音或者是文字看板的部分，你可以秀一段文字，或者是你可以让他自己读出来。哦，因为每一个人的发音不一定是那么的准确。哦，尤其是中文、英文，普通话这个部分，其实在很多地方我们都是习惯讲方言，在普通话的发音或许没有那么的准确，这个时候就可以用所谓的自动报读的系统，让它很标准的讲出来。哦，那在英文的教学也是一样。好，那所谓的 TTS 就是你 text to speech， 就是你完全只是靠打字，它就可以读出来。好，那这个部分当然可以用很多，除了教学之外，它还可以做即时的灾害预警。哦，像台湾我们曾经去做过，比如说他在学生遇到霸凌，遇到被欺负霸凌，他躲在厕所去按一个钮，
按一个钮之后，它在警卫室或是在它需要的处室的广播系统就会说，东边厕所发生紧急求救，请马上派人处理。因为你要靠人去做这样子判断，通常会来不及，所以在这个部分它可以做很多元的一个运用。那这个部分也是我们的所谓的我们高雄市长在我们公司去做观摩的一个画面哈。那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个印象，就是常常就是一套系统好好的，那突然之间崩溃了，就是它不能用。那其实就是因为有人去误动作按到。就是让整个系统崩溃，所以在这一块 BSB 也把它的编辑权限和执行权限把它拆开了，就是有需要做系统设置的人，他才可以去做，才可以去编辑到，比如说时程啊或者更细致的。那真正操作的人，你不管再怎么按，它都不足以让整个系统产生崩溃，所以这个也是我们把编辑和执行的两套系统分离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原因。好，那再来是我们刚才有讲到音听，就是音听就是英文的听力考试，或者是语言的听力考试很重要，但是它有没有标准？那这个部分接下去就来讲这个部分。那之前的观念就是说，我听不清楚我就加喇叭，或者是把声音转大声，然后觉得越大声就越清楚，这其实是错的。或者是说我现在听音乐，我听的我觉得它很柔美。它就适合拿来做考试人声的部分，那其实这也是一个不正确的部分，那也不能完全靠感觉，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我们非常推广使用国际规范 IEC 的 STIPA 的一个国际级的一个测试标准，这个是IEC 协会里面的一个测试标准，它最主要在测试我的语音的还原度，就是我的语音出来之后，我能够从喇叭出来能获得多少的还原，然后它有几个标准的等级。那我们目前现在是以0.46到0.54的这一块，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就是如果到教室最好是到0.54的这个等级，你才确保学生们听的是清楚的。那这边有一个 IEC 的一个编号，大家可以去查。这个我认为在未来的课堂标准，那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嘛。那它的整个的测试路径，就像这样子，就是我们会在这边放一个测试的标准语音，然后透过分区的解码器、扩大器到喇叭，实际的去测出来，我现在所喇叭设置的位置对不对？那我要做怎么样的修正，或者是我现在喇叭用的对不对？不要把音乐用的喇叭放到教室用。那我认为它不是在教学的目的。这是我们在现场实际去做测试的一个画面。那这个也是我们得出来，就是一个教室，通常教室都是用狭长的一个空间。那这个是我们在测试过程中认为它是最好的一个设置的，应该说喇叭配置的一个位置。就是针对4个角度，然后去播放这个喇叭，因为它这样子才不会让整个音压过大，不然有时候前面会听得太大声，后面听不到。在这个部分是这样。那这个是智慧校园管理的一个部分。它可以做求救、影音对讲、门禁防盗。那当然，地震书包在香港会比较用不到。这个是我们在台湾跟中央气象局合作的一个案例，它就是做地震的一个快速简报。那这个部分也是我们将校园的电子看板纳入到广播系统的一个实际案例。因为以前的电子看板就电子看板，广播系统就广播系统，但其实不需要有那么多套的关系，因为学习也是一个非常大的负担。那这个就是翻转教堂。我认为翻转教堂确实是在未来阶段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教学观念它不再是填鸭式它可以在学生在上课之前去先去自习，然后让自己知道自己缺什么，然后在教堂上去问。所以但整个的教材的建制，我认为它不需要刻意去录制，它只需要把老师平常的上课过程当中录下来，然后放在资料库，
然后让学生自己去寻找、去听，然后再去做问答，然后学生也可以看到他上课当时所问答的部分去做一些备忘或者在学习。我认为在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那这是我规划出来整个智慧就是录播系统的一个架构，就是它必须要把全场的声音都录下来，然后会有一个摄影机跟着老师走，然后他也必须要把学生的互动影像拉下来，然后他必须要去判断老师现在是的注意力是希望你放在简报系统或者是老师本身，他不只是在做声音的处理，他还必须要有一些影像的智慧型的判断。好，那再放到系统上让观众去看。那这个部分我接下去要讲的是智慧节能哈，然后它可以做到电视控制，然后冷气控制、投影机控制，还有灯光控制等等。那这个部分是我们所做的一个实际的案例。大家看到这个教室其实是非常的完整，它有投影机，它有电风扇，它有喇叭，它有电视，跟它有空调。好，那其实我们之前常常遇到的就是说，比如说空调它忘记关了，然后导致电源浪费，或者是它在开的时间它开了，或者是说电风扇它懂得开不懂得关。那电视也是一样，投影机更是比较严重，因为投影机的灯泡其实耗损的成本很高。那如果我们能够透过同一套系统，然后去做一些智能环境的控制，然后它的显示的界面刚好是跟我们广播的显示界面是一致的，所以你未来只要学习一套学习一个观念，它就可以去做很多的事情。好，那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校园的指挥应变系统它可以做影像的调阅、集体的决策讨论等等这是我们之前所看到一些社会的新闻事件，其实比较遗憾的事件呢，就是校园的枪击案件。那我以美国校园枪击案件来做说明，就是如果他今天在某一个地方发生校园枪击案件，但是我应该用什么方法让其他人知道？用打电话也不可能，用手机的简讯，他其实也没有人会一直注意。但是如果你现在用广播，你不可能已经在某一间教室开枪了，你要广播说，请全校注意，现在有一个枪手在1年1班正在做射击，那等于是惊动到他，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校园的所谓的文字广播，在每一个电子看板显示出来，你就可以用没有声音的方式告诉别人说，现在在哪一边发生枪击事件，请你往左边的方向逃，就是疏散。我认为在这一块也可以在校园的安全上负起一些很重要的一个功能。那这个部分是我们在规划出来的一个，就是把 CCTV 整合到广播系统，因为 CCTV 它是一个讯息的来源，它可以把各个环境的状况都把它收集进来。那现在如果你再加上一些行为判断，它也可以去帮你做一些智慧型的一个状况的回执。但是做完之后呢，你总不能让人去执行嘛，所以在这一块我们也把它整合进来，就是当这些决策如果它产生一些自动处置，它就会去做它应该要去做的影音或一些简报讯号的一个触发。那你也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处置的场合拉到你的会议室，你就不需要说我今天要做一些广播，那我还要整个一堆人挤在广播室上面。那这个是一个安全监控的一个处置的一个逻辑好，那我今天大概就简报到这里，谢谢大家。